来吧，姐妹们，他们还在那直播的还没下播嘞。我回来做饭吧，也上午了，都做饭了。然后因为下了播都来吃饭，肉末粉条也叫蚂蚁上树，我许给大家了。我说的来个教程，来吧，做饭吧，准备吃粉条。来，上回是炖的那个大锅菜炖粉条，这回来个不一样的吃法吧。我把肉买来了，把肉剁成肉末去，剁成肉末都开始炒菜。搁了这一块肉，我洗搅一下去，搅个肉末，来个肉末粉条，也叫蚂蚁上树吧。把这个粉条先用温水泡上去。这一包是刚才人家直播的时候打开的袋，给大家看的。先把这也泡上。那是一包，俺今天人不少，再涨点吧，还不够吃了。我把这个肉切一下，切了后搅成肉末，差不多了。这个肉不能搅很碎了哈，搅的有颗粒感在里头。好了，倒出来吧。葱、姜、蒜，还有那个小米椒，本来该长小米椒的，我没有小米椒，我长的这个红辣椒。开始炒菜，刚才是潘肉过来了，不叫我炒那些菜了，然后我就炒个肉末粉条吧。来吧，开始炒菜。大锅炒菜香，锅热了，加油。一会油热了，就把这个肉末加锅里煸一下。反正蚂蚁上树不上树的，反正我就是按我店里法做的。蚂蚁上树不上树的，好吃都行卖，咱又不是出去卖的，也不是那个开饭店，这样子做吧。来，来吧，葱姜蒜下锅，放在13香哈，加几个花椒粒。生抽，再加一点老抽，再加点豆瓣酱，来吧，姜水，哎呀，真香！最后把这个泡好的粉条加过来，泡软就行哈。你看这个粉条，很劲吧粉条。这个肉末粉条炖好了，我看它下锅了不？刚才给我说的就等着我的饭了，等着我的饭做好，它都快点下锅。一会出锅的时候再放点韭菜，把韭菜切成这个段儿。还吃饭了你，就等着我的菜了，炒好菜都快点吃饭。来吃饭嘞！好，来了，你看都下锅了，就等着菜炒好了，炒好快点吃饭，吃了饭还得再忙一点。炒好了肉末粉条，好了。能关啊这个？关不？你看。还有豆芽的，我看见。长点豆芽吧，长点韭菜的。豆芽不完了吗？现在？不完。就刚才我想等着你喊那一趟的，要不然都别长豆芽了，光长韭菜吧。来，咱看吃桌子吃饭了。吃饭了。桌子呢？桌子在这里，拿桌子进去。你看，都把肉中，小好的还蚂蚁上树。蚂蚁上树，这样吃吧。你着急，你要不着急，我就不给你炒这菜了。这些都行。哎呀，再整一个盘子吧，哥，俩盘子。呀。来吧，酱，辣椒酱。多辛苦了，一房屋了，多辛苦的不行。哎呦，吃饭忙活的。吃完饭咱还得忙一点。还得忙。来吧。我还是那个不中，口才还是不行，外边练吧。练吧，你不练你咋下回？对，我就是外边练练，外边练吧。这个俺兄弟给我这个机会了，我不能不把握好啊，你说是不？你练吧，都练。能好的机会，能好的机会给俺了，我都把握不好，主要说不好，放紧张。永远你练，朋友们就是大头马上还10万粉丝了，咱想着别庆祝。对，10万粉丝庆祝，20万粉丝也得庆祝。10万人庆祝，然后是选择好的产品，咱卖在这儿嘛，你的好产品是吧？到时候俺不是你讲，你得讲啊，是不是这个事啊？那是了，是吧？所以说你都给我操心，我又赖着你了，又赖着你了。我也不中啊，赖着你俩了，我还不行嘞，我今天烧的是白白叶。你看这个粉条，你找你尝一些好吃的，好吃吧？你要是粉条好吃，你手艺好。你粉条也好，手艺也好，哥哥。两好各一好了。都好。小明不管是咋子，你都得助我一臂之力。我反正赖着你了，我不管了。就看你啥时候破20万粉丝。我再加油努力呗。啊。
中咱都点上关注啊，这经常碰到人玩粉丝，这还养了个摄影师呢。给我点点关注。点关注，他到时候卖点啥，卖个适合他的，是吧？我觉得粉条都挺适合他的呢。这粉条真是好吃。这个粉条就是不孬是吧？真是好。那我都还真。是啊。云地瓜粉条都这样。好了，那我就先感谢大家的关注了哈，我再加油努努力，是不？过两天天天练，对着镜子练。啊，我天天练。我是刘平了，我要啊，对，我要咋子，是吧？好了，吃饭吧，再见，姐妹们。